原来歌手们靠这三大绝技横扫乐坛。歌手们原来是用这三大绝技横扫歌坛的呀，这你就不知道了吧。第一个，歌唱必备的要用到气息，如果同学们找不到，可以边推着腹部边往下蹲。早知道是这样，如梦一场，声音有气息的支撑，它不就好听了吗？第二个，唱歌的时候呢，带着叹气的感觉去诉说，像风一样，像风一样，你靠近云都下降。第三大技巧，唱高音必备的高位置，我们用哼鸣来练。开口闭口都能够非常顺畅的把它练出来。他说无所谓，只要能在夜里翻来覆去的时候有寄托，这样的话鼻腔共鸣就用上了。你学会了吗？还有什么想学的技巧，可以在评论区下方留言告诉老师。